主料，油菜400克，猪肉100克，辅料，油、盐、葱花、蒜末、蚝油、酱油、干辣椒段、水淀粉、味精。准备时间10到20分钟，制作时间10分钟内，小油菜洗净控干水分，猪肉切丝，准备好干辣椒段、葱花、蒜末，锅烧热放油下肉丝煸炒，把肉丝炒至变色，去干辣椒段、葱花炒香，放酱油下锅，这时肉丝已经上色，把的小油菜下锅，大火爆炒，放点蚝油提鲜，放点盐继续煸炒，上钩点现吃，最后放味精翻匀出锅即可。烹饪技巧，一洗好的油菜要控干水分，二喜欢酸的可以放点醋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